你不拿起相机，我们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就是我们4月18号到4月23号，我们会在杭州哦。球球姐姐跟我们一起去杭州吧！我要吃小饼。嗨，朋友们，欢迎回来我们新期的视频，我是阿贝。这已经是我录的第3遍了，因为我刚刚一开始发现我没开声音，然后发现我没有录制，真是尴尬呀。然后今天是我和小秋一起的上班 day。他说 day 2，然后昨天晚上是我和小秋一起做了那个线上读书会，他是跟我一起睡的，不是一起睡的，不是一张床哦，我们是2张床，他在我家睡的，我就邀请他跟我一起体验拼团人生，他根本不塞起我。然后必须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早上小秋在那个打扫卫生的时候啊，他就在那里说，为什么我跟你一起上班的时候你不拿起相机？为什么你跟西游一起上班的时候你就会记录，然后开心和端端一起上班的时候他们也会记录，为什么我跟你一起上班你就不记录了？不要着急，我现在就开始记录了。我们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就是我们4月18号到4月23号我们会在杭州哦，我们要去参加那个独立书店阅读节的活动。Yes， 请大家多多光临吧，请大家多多支持我们哦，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们杭州见，杭州见啦，各位朋友们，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秋。让我们和小秋一起云欣赏贝贝做咖啡吧。我在书店喝到的第一杯咖啡就是他做的，怎么说呢，就是那个时候只有我一个人工作。但是你知道我来你这里买的第一个吃的是什么吗？你还记得吗？我知道，你还他们和他们。书是这个，然后吃的呢？思康。天哪！他记得，冥冥之中我们必定会成为好朋友，一起过拼团人生。快点给我汇报工作吧。好，我首先给你汇报一下工作。就我觉得我们。我今天早上在遛狗的时候，我听完了一期眼中花树的播客，给大家推荐一下，我觉得就是还挺有启发的。鲁豫对话詹青云，相信日复一日的努力是金斯伯格教会我的事。然后眼中花树它是一个女装品牌 Giada 出品的一档播客节目，然后他们就希望通过这个播客呢，去和不同领域的女性去对话。他们之前有几期呢，都请的是男性和这些女性对话，比如说另外一档播客的主播 Steve， 还有那个罗斯宁锦的主播，也是单独的主编吴奇，然后还有马家辉。然后他们到第3季的时候就请了鲁豫来。那陈鲁豫呢，就大家知道他是一个非常资深的主持人。我的天呐，一下子他的好评就，反正就是很多评论都非常喜欢鲁豫吧，就大家都很希望鲁豫能常驻做一个主持人来。然后现在就一直都是鲁豫老师来做这个采访的工作。有的时候就是你会从日常生活中感到一些很别扭的时候，比如说大家会觉得，如果我的主要客户是女性，那我就应该请一个男服务员，男服务员肯定形象要好啦，声音要好听啦。然后比如说我希望吸引女客户，那我就应该在主播里面找一些男的在那里裸露着穿着一个工字背心，然后在那里骑单车。那有的时候呢，我又会觉得，然后他们又会因为我是一个女装品牌，那我就希望有一个男性和女性的对话，然后就会发现其实女性和女性中间对话的那种碰撞，然后女性和女性之间那种彼此懂得，真的是非常非常难得的。我有点跑题了，然后讲回今天我想跟大家推荐的这个节目，就是鲁豫和詹青云的对话。那如果大家看过奇葩说的话，或者是听过那个看理想的节目的话，大家应该会知道詹青云这个人。那他在里面就讲到，就是以金斯伯格，就是美国大法官金斯伯格为一个引子吧，然后就聊了一聊詹青云的一些生活经历。然后鲁豫他就问詹青云，他说当你在成为了一名律师之后，你有没有一些时刻你觉得是和你想象中的一样的，然后有没有一些时刻你觉得是和你想象中不一样的。然后詹青云的分享就非常的真诚，他就说其实让他感受到自己作为一个律师的意义和价值的，都是那些法律援助的工作，就是他这个是有点类似于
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它应该是类似于比较公益的，比如说他帮助一个在口罩时期，他帮助一个宠物，就是一个狗狗的主人，让狗狗去日本去做手术，然后他们就以这也是一种人道主义救援的这种方式去和日本的海关去交涉。那直到现在，每一次过节，詹星宇还是会收到这个狗狗的主人给他寄来的贺卡。那他还帮助了非常非常多的人，然后但其实很多时候他都不是帮助弱者的那个人。比如说有个公司的一个员工自杀身亡了，然后他留下的一封信件就是说，我在这个公司被霸凌，然后我受不了了，然后我就要自杀。然后他的父母就起诉了这家公司，那詹星云服务的呢也是这家公司。所以当然他也说他现在就职的这个大律所也是因为他非常的需要钱去还他的那个哈佛的贷款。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这些年我越来越发现，好像当我们想做一些有价值有意义的事情的时候，我们很难从中得到金钱。似乎金钱它是一个更复杂的东西，就是你无法那么纯粹的获得它。我能这么去说吗？就比如说我们在开书店，然后大家也很担心我们的生存状况。当然我们是生活的比较艰难，但至少还是活着的。但我当然也很希望我们能在书店里面过上自己非常理想的生活。然后像詹青云他在播客里面分享的，让他感受到自己生命意义和价值的那些工作，也不是能给他带来薪水的工作，而是一些法律援助的项目。所以包括我去看一些杂志啊，一些书啊，就大家都为自己的这份工作实现了他的生命的意义和价值而感到很满足。包括也认识一些非常有理想主义的人，他们也都是这么想的。但是好像就是没有什么，就是我们无法从经济收益上面去谈论这些事情，因为只要你一谈到经济，你就必须得回归现实，你的理想主义似乎就变得那么的轻飘飘了。就是我今天早上的思考。拜拜。这个人在剪视频，我也在我的工位上剪视频。我不是什么都没干哦，我每天要干很多事。然后谁说你什么都没干？我不是那个就是世界读书日那几天要在杭州吗？他不想跟我们一起去，让我们一起来求求姐姐跟我们一起去杭州吧。他好奇怪，我不理解，我不理解。大家是不是也很想在杭州看到开心心呢？他还给我搞些娱乐压力。朋友们，我们在这里审片，然后开心对着我的那个脸说：“你这个双眼皮确实长得蛮好看的。”妈生双眼皮，然后我说：“是的，我牙齿也挺整齐的。”就是家人们别太爱了。你好像那种什么，就是自己的对象在台上闪闪发光的时候，然后在台下又想拍自己和他的那个。我不理解。真的，这些谣言都是他造出来的，是他故意造出来的。他们去看我那个vlog，我脸太香了。我搞出了，上次已经霍霍了一个垫子了，这次又霍霍另一个垫子。你看吧，跟发癫一样。玩具不玩，天天玩一些这书店用的东西，都啥呀？贝老板说让我看一下邱总写的书店日记，还有这个 reaction， 我们看邱总写的些什么。确实有点暧昧。很神奇的是，昨晚也是难忘的一夜。为什么难忘呢？写到这里，怎么有点暧昧？因为他头一天晚上是在贝老板家住的。是的。虽然我们没有同床共枕哦，朋友们，我们是分房睡的。我们都是清白的。我跟你讲了，邱总他的业务又扩张了。他现在不仅在书店做那个店员，他还去制作公共轿车了。他现在已经进军高科技产业了，他已经不一样了。这个人是我们书店的语文老师。我是捉虫小能手。我应该背诵写错别字，那我赶紧关掉，以免错别字被发现了。再见了，朋友们，我把相机关了。他去改成错别字，你必须想给他说。
要起来就，我去拍。他殴打我，找到了吗？我让大家看一下，你让大家看一下。好，我给大家看一下，谁还没有犯错的时候呢？大家看一下，就是哎，怎么不对角？这里，这个世界点都不像样，大家都要被整死了。我就是想表达这世界要被整死了。真的？哦，原来你是这个意思啊。我本来想起这个世界都死了。母慈子孝，你看这像紫香啊，我要吃小皮皮。你看小皮，快逃，小皮快逃！小皮说：“这个舞台有点太过于激烈了，我承受不了。”